孩子们，到点儿了，该存档了。现在是2026年2月28号，2月份的最后一天。恭喜各位幸存者成功的活了下来，真是太有实力了！奖励咱们存档的小伙伴一个大个儿的小熊咖啡和热乎的微笑韩波哥，都是你张哥亲手建模的。来，抓紧炫！炫完了千万别忘了存个档，让哥知道你今天仍旧健康的活着。哥看到档之后仍旧会守护你的。咱们明天不见不散啊！